阮生喷泼风一阵，一滴就进第一名。云影半晴开梦顶，竹花微暖盘江潭。故人今日在不在？无言背负回向南。公子啊，你不能进入吧，公子爷。故人今日在不在？在呀、啊。你都是父母心。你说你这样点苦的人都失失的，我可不太分地当你失失失的耐心。原来你比较无耐心，这点子可能改进，你也是一个艰苦的女子。女子要将我这个女子放在江内吗？中毒秀一向尊敬义子，你可是天赋的天将，不是天机的人。帮一个小忙何必计较？我连功成也是天赋的功应。原来你太君的相处的不错，要我将你调移归去吗？我是未介意的。是为故，天府的人拢真歹斗阵。我唔是针对颜色的，我的意思是，天府院所有人拢真歹斗阵。或者你该先检讨自己。其实我也明白曲高和寡，无人配合的道理，但我已经努力付下心肝了。我是不知你讲的话是不是认真，我可是比任何人也认真。你底下这样做小姑，儿子，只是一个小忙之意，不是过多放大。你自己斟酌吧。真心冒犯。得罪天父义子好吗？天父天机等你何有心格？这是一经拢知呢。放心吧，外人言天父，伊会对我怎样？公子，我嘛是真知影你讲的话是毋是认真的。我可是比任何人都认真啊。该去护佑了。